第一步，用大力金刚剪剪掉虾钳，不伤手。第二步，用你的左手抽掉虾筋，里面全是奥利给。第三步，用你的右手拽着虾脚，带出虾鳃，虾鳃是寒性的，不能吃。第四步，剪头去掉胃囊，胃囊里面全是重金属。第五步，在虾尾上剪2刀，这个过程叫做开背，为的是更加方便入味。非常简单的几步，小龙虾就处理好了。学会了没有？